园时期看的动画，猫屁股是狗，狗屁股是猫，家里还有一只老鼠，求你告诉我吧。你来提问我来猜，大家好，我是瞎猜。猫屁股是狗，狗屁股是猫。巧了，我在幼儿园的时候也看过这么一部动画，叫做 Cat Dog， 中文名猫狗，最早于98年在美国播出。主角是一只连体的猫狗，它们身子相连，狗的性格比较温顺傻傻的，很喜欢垃圾车，猫则比较有个性。家里的那只老鼠叫温斯洛，是一部很有趣的喜剧动画。日本动漫穿越到异世界，男主和女主能跳舞进入怪兽脑子，反派叼着玫瑰花。大哥，你要找的不会是数码宝贝第4部无限地带吧？跳舞进入怪兽脑子，实际上是他们在进化。叼着玫瑰花的反派是剑皇兽。90年代外国的动画，主角是海陆空能变身的机器人。这部直到昨天还有人在问，是86年在美国播出的《正义战士》，那句经典的口号"神力无敌"就是出自这里。神力无敌。这一部动画只记得歌词红茶、白茶、乌龙茶，求你给我找找。这部动画是《乌龙小子之勇闯活乐岛》，主题曲叫《茶茶那个恰恰》。绿茶、红茶、白茶、黑茶、黄茶、乌龙茶。OK， 下一个问题。国产动画有一集是水母在人头上操控驾驶机甲搞破坏。这部也是问的特别多的，它是国产科幻动画《风速战警》。宇宙水母实际上是一种外星生物。一部动画，小男孩有个手表能变成烈焰人之类的外星人。这部动画叫《少年骇客》，也叫本时，是美国出品的动画。主角田小班拥有手表型变身器，收集了外星人细胞基因，佩戴后就可以变成其中一个，且使用外星人的能力。我总结一下本时全系列作品，想看的小伙伴你们截图保存下，太长我就不念了。最近有很多人在同一个视频下面圈我，问我出处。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视频。这个能刷卡变身的动画实际上是数码宝贝第3部《驯兽师之王》。原视频是这样的。卡片抽换网络进化就是这个。一群古代人踢足球，男主爸爸是反派，有一招叫凤凰涅槃。古代人踢球，首先最容易想到的是宋代足球小将。之前的视频下面经常有人问，不过你要找的这个有点难找，幸亏我看过，叫《圣龙骑兵大冒险》。凤凰涅槃的招式在3分25秒。海上一个老头拿着魔球，笑起来很诡异，只记得模糊的镜头。求问什么动画？描述的确实有点模糊，不过还好我找到了。这部动画叫《魔幻仙踪》，主题曲叫《我的最爱》，片尾曲叫《真爱永在》，两首神仙曲目，你们可以去听听看。一个动画主角都是娃娃，有一集一个人要上月球，朋友用奶酪给他建了个月球。这部有可能是超级无敌掌门狗月球野餐记我不太确定。小学1年级看的电影，小孩子操纵机器人格斗闯关类的，有一个场景是他们掉进岩浆里。这部应该是03年上映的美国电影，非常小特务系列的第3部。想问一部动漫，2000年左右澳门4台看的，讲的是 F1 赛车，片尾曲主角走在路上，右边是一个钟表在转。这个问题我印象深刻，最开始我和大家一样以为是超智能方程式，后来追问了下提问的朋友，确定是 F1 赛车而不是智能赛车。有很多朋友都以为超智能方程式是 F1 赛车，也都这么提问，但是细追究的话，超智能方程式里面的是一种智能的新型赛车。这部虽然我没有看过，但是我托我在澳门的朋友帮你找到了，叫做《我要冲线》，1988年上映的日本动画，片尾的时钟画面和你描述的应该完全吻合。主角赤木军马驾驶的就是真正的 F1 赛车。最后一个问题，08年左右，貌似是电视剧，有很多集，一群人来到一个岛上，有蜥蜴人和石头人，他们一起把石头人关到山洞里。谁能想起来告诉他哦。